大家来到恒春半岛，因为玉兔风台由巴士海峡的边仔路过，结果伫个恒春半岛转透大风，佮再加上这个时阵是有落山风哦，结果昨昏伫个恒春瞬间的阵风是高达12级。朝阳国小的体育馆的铁皮厝的厝顶都拢去互吹歹去了。恒春朝阳国小体育馆的厝顶，这铁片被强风吹甲翘起来，打强要飞出去啊！敢若听这个风声就真恐怖。还有一辆车又骑车来到龙盘公园，也遭遇强风被吹到东倒西歪，赶紧米落路边，甲铁马落掉咧，若无真正会去互风吹走去。这是初一的日时，恒春半岛的景象，民众拢叫是伫咧扫风台。我骑倒摆吼，两只脚吼爱放伫差不多涂骹遐拖，唔敢甲脚立起来。开车会整个摇晃这样子，其实跟我们之前所遇过的7度台风还要更强，大概到中度以上。这个是昨天受到东北季风1度台风的加成影响，有产生瞬间阵风12级。昨天有飞下去，有掉一片下来，掉一片了。初二我来到朝阳国小，铁片已经有规大片翘起来啊，甚至互风对拗咧。可怕的是边啊，就是一般的人家，万一这铁片飞出去伤到人家是要安怎？校方紧急封闭校园，隔离学生，也伫 Facebook 顶头打出着危险的广告，甲厝边隔壁讲暂时莫伫校园做活动。赶快将小朋友隔离开来。气象站的资料是，初为早起9点开始到下晡2点，恒春半岛瞬间的阵风来到12级，是今年以来上大的阵风。未输是轻度风台，民众这期人数拢停班停课啊，恒春哪会搁咧上班？依照恒春这种规定上面来讲的话，大概1年就要放个几10天以上了，可能会造成很大的困扰了。除了落山风，还有玉兔风台来咧造行，连当地居民拢被险情惊到，也互游客体验到落山风的威力。民视新闻综合报道。